是瀑布哎，这里一个树木瀑布，哇哦，可以不要少女奔跑吗？真的哎，瀑布哎。老师，这瀑布叫什么？好漂亮哦！一般榕树啊，榕树不一样。所以这种是锦屏粉藤，然后挂在树上而已。因为太泛滥了，其他树会就要影响其他的树的生长。我以为它是不好的。外来种。哇，这根本就是，哎，这样拨开来走出来，哎，就是卖窗帘的，有没有？你们从那边啊？哎，好久不见嘞！哇，我都快被缠住了。要想睡哎，你有梦。这个要长几年才会留这么长的根啊？粉藤它是我们的园艺植物。那刚才辉哥讲了，就是太多人他觉得，哎，这个还蛮漂亮的，我拿到山上种一下，还是我不想种了，丢到山上去。那因为它在这边的生长是非常好，所以它就变成一整片。虽然说这是外来种，而且它在农委会的那个报告上面是写这种植物已经无法移除了。到时候台湾美丽的山林全部都是这种藤蔓，都真的很恐怖，因为它们的根已经从上面长到下面，还钻到土里面，这个是没有办法动的哎，它们卡住了。